算了，今天不整老公了，给他吃顿好的吧。来了来了，真我吃玉面条，给你做的好吃，你爱吃。好吃的，我爱吃玉面条，好吃你吃。我都看见了，你扣了个空盘子，还想套路我，没门儿。等会你就吃你的空盘子去吧。完犊子了，又上当了。趁老公还没来，赶紧把猪蹄藏起来，一会儿留着自己吃。老婆又想吃独食了，看我一会儿怎么收拾她。把鹌鹑蛋和牛肉放一起迷惑一下老公。来了来了，不行，我得吃他那碗。那你光喝，你没跟我泡一杯，姐姐跟我也泡一杯去。给，那你先热一会。哎，好好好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其实我都看见了。耶，鸡蛋怎么在他碗里？这鸡蛋怎么变成鹌鹑蛋了？那你吃面疙瘩没弄上喇叭蒜啊？去行。好家伙，套路升级了，太好，我聪明换过来了。这下错不了了。老公又趁我不再把碗给换了，吃个饭换来换去的，真讨厌。
你不要狂得太早，一会儿有你后悔的。现在多嚣张，一会儿就让你有多后悔。这，你咋还有猪蹄儿？你就没有吃猪蹄命。来了来了，酸辣粉鱼，那个吃鱼，你吃酸辣粉儿。哎，等一下，那叫我吃完你再吃。啊，行行行，那你先吃，你先吃。吃个酸辣粉也没说吃快点，我这还等着吃鱼呢。你倒是大口赶紧吃呀，真是急死人了。那你吃完了？这赶快吃了啊，这怎么送的？自己走起啊。
快看看老婆藏了啥。嗯，这鸡蛋有什么好藏的？既然你藏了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今天就不给老公吃鸡蛋了，给老公吃顿好的。来了来了，今给你大盘饺子，还有好吃的，我吃这两盘。哎呀，我就吃饺子，好的，给你吃。那不吃着？哎呀，你吃，我不吃，我就吃饺子。还有啥好吃的？不就鸡蛋吗？我早都吃光光了，还想套路我？来来来，我帮你吃啥呢？你指望我吃啥？哎，你吃我去，吃你我好吃的去。今天把鸡腿藏起来不给他吃，治治他的臭毛病。嗯，又啥小葱焖肠鸡腿？还好被我发现了，我今天就让你吃不到。来了来了，
看见吃米线还是吃盒饭？这盒饭这还没泡哎，那个都是现成的。吃完了，哦，我吃完了，那你慢慢吃啊。好，赶紧溜，别被发现了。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嗯，他竟然明目张胆的鸡排摆出来。这肯定有，这鸡排我先不吃。趁他不在，我得好好检查一下鸡排。这鸡排没啥问题。对了，天天都是你整我，今天也该我整一下你。天天看我笑话，今天也给我看看你笑话。
想吃个鸡排。这个老六我真的服了。前两天采的玉米面条，姐给你弄个太和拌面。我都看见鸡腿了，又想骗我。给拌面你吃，那就咋想吃米饭呢？还是我吃拌面。来了来了！哇！
嗯，还有两把蒜吗？有，你自己去去。我看你是老毛病又犯了，看我怎么治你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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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包肉慢点吃，虾子面。几天没吃肉了，今天做个梅菜扣肉，你赶紧吃。今天怎么突然对我这么好？真是不敢相信。给你先吃。让你天天整我。
今天我也整你一次。两串肉，你把这一下也吃。我不吃，我不吃，我不吃。你吃去，我加点梅菜就行了。慢点吃，又没人给你抢。哎呦我的妈！饭好了吗？哎呀，把人饿的。快来快来！嗯？哇！哎呦我的妈！饭做好了吗？哎呀，把人饿死他了。好了好了。哎呀，荞麦麻酱面皮儿，哎呀美！俺给你包上了，我今天。哎，我够了，哎。我太多了，吃不完。就你这小心思。我还不知道吗？不就尝了一个鸡腿吗？
一会儿有你后悔。那吃完了，那你慢慢吃啊。